Hello， 大家好，好久没有见面，没有在泰国的镜头里面见面了。然后呢，现在我是在曼谷的新的这个中央火车站班色，然后我要坐火车去泰国南部第一个府春蓬。这次去呢，是因为我看到我学生拍的视频，他去潜水了。然后让我产生了极大的兴趣，我就跟他要了这个潜水的位置。然后呢，这次我就去春蓬潜水。那么好久没有在泰国旅行了，跟我一起 go。这也是我第一次在这个新的火车站坐火车，然后我要坐171。好，待会儿我会在视频里面的话，把这个火车站的购票的这个APP 的话推荐给大家，但是呢，大家一定不要写 Bangkok， 一定要写这个 Gomtet Apiwat 啊，就这个车站，因为你如果写 Bangkok 的话，是搜不到任何的线路的，就是这个软件很大的一个问题。但就是这个软件的问题太多了，就是泰国政府部门做的这种 APP 都非常难用。刚才说到这个购票软件非常的难用，大家如果想要买车票，还是尽可能的话到这个火车站前台去买比较好一些。因为如果你没有注册这个软件的话，它是它是买不了的。然后注册的这个软件呢，但它不会通过，你必须得打它的服务电话，让它后台帮你激活你的账号，就是一个非常复杂的事情。这就是泰国的一个火车现状。OK， 好，我们稍等一下的话，一会儿上火车，开始要check in 了，然后好混乱啊！就第一次在泰国坐这种中央车站的火车，不过幸好就是泰国人还算是大家比较文明，都是排队，不然感觉真的很乱。这个就是泰国的普通火车，然后我坐在就是最便宜的，没有空调，好像是这个车厢吧，1号车厢，1号车厢。真是好久没坐过那么狭小的一个火车，哇，真好挤，8号座，看一看8号的。这个火车超乎我想象的简陋，它都没有桌子，然后大家就是这样坐着，然后这边因为为了不拍到人，这边出去就是厕所，条件艰难，然后我要坐6个半小时到春蓬，太艰难了。哇哦！现在是晚上10点20，我坐了7个小时10分钟的火车，终于到春蓬了。Oh my god！ 好想进去喝一杯。一出这个火车站附近就是一条小的酒吧街，我感觉还蛮惬意的。离开曼谷都很惬意。这也是我第一次来春蓬。以前看泰国电影呢，就一直想要来春蓬，但是一直都没有来。这次终于为了浮潜，然后要来了。这次要去浮潜看一个特别的东西。
从车站出来走800米，找到了我的这个乡野小民宿，然后还可以。这间房间呢，订下来的话就是100块人民币一晚。我呢可能在这里的话要住2个晚上，然后再去海边那边再去住。Hello， 我们的春逢第2天，一个不太早的早上，我刚上完了一节网课，然后现在出来开始要今天的行程。我这次来是为了潜水，但是因为今年的雨季来的特别早，我昨天星期1，今天星期2、星期3的话这边都没有出团，然后所以说的话，现在的话，今天的话先在春蓬逛一逛。我现在的话，我先去租一辆摩托车，然后吃饭，然后了解一下当地的一些景点啊，这些去走一走。OK，go。OK， 搞定摩托车，准备出发。好，但这个猫好小。骑车2分钟来到春蓬府的主寺这边，但它这个主寺都没有，就是一个建筑。好，让我们看到前方这个白色的佛塔，而且不是很有特色哎。它和其他府相比的话，有点小失望。可能它这边的话是自然景点会比较厉害。对面的话是政府部门，就是春蓬市政府、县市政府。好，这里的话是一个可能举办活动的一个大平地。走在乡间的小路里，真好。离开曼谷都没有什么车。这里风景真的很不错耶。往左还是往右呢？好，我们往右吧。我刚来到一家农家乐吃南部菜，因为春蓬已经是泰国南部开始计算的南部第1个府了。这家农家乐蛮有意思，蛮好看的。好，看看吃什么呢？中午我看它有套餐。好，我的午餐上齐了。来南部也要吃南部菜，这个是白凉扒开，白凉叶炒鸡蛋，然后呢，它配了一个我第一次见配了一个这种蟹肉的酱，然后呢，南部非常有名的红烧肉跟中国的看上去很像，不过还偏甜，然后配了一个酸萝卜，然后再还有一个饮料，一个苏打，一个小柑橘的苏打，看上去很不错，好吃起来。来南部吃就是超好吃。这个蟹肉，无比的辣，也太辣了，这真的。和红烧肉很不一样。对，但味道就是跟中国的红烧肉差不多。不便宜耶，这一家主要是那个红烧肉太贵了，一个三个东西，水加饭菜就300铢的话60多块人民币，哇哦，还是有点泰国现在的物价惊人。
中午12点半的时间，我在最晒最热的时间呢，骑车到了距离县城中心12公里的运河旁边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运河。刚才骑过来的时候，觉得挺美的。然后我们来看什么呢？这里就是有很多鹿，养着很多鹿。然后待会我找一找，它有很多景点都和这个鹿有关系。还有这个运河，待会儿去那个桥上拍比较美。这个运河的话叫做拉姆运河。这个河光山色还是挺秀美的。我们看看另外一侧。我们看到在右手边，这个运河隔开来形成的一些湖，中间有个小岛，那个小岛上有个木桥，就是我们要打卡的一个当地有名的景点了，就叫关路桥。远远的就看到了好多鹿，原来这里是真的有鹿。好，我们来到了这个关路桥。上桥 ，Hello， 陆先生，你们好啊！太晒了。这个桥。乘凉的还有一只鹿，一只鹿，刚上岸的一只鹿。然后这个桥还蛮长的，在对面也有一个就是连接岛，内侧的话也有一个连接岛和那边的另外一个小岛，那个木桥。继续走，但这个桥是真的还蛮舒服的。我们现在看到一个指示图，旅游指示图就可以比较清晰的看这个位置了，做的还挺好的。现在的话应该是在第7的位置这里吧。然后大家可以看到，就它中间的话是有2个小岛，被这个湖隔成了2个小岛。好，我们离开这里，回到桥上。中午7点半的时间，非常的热，而且看远方的这些云彩的话，应该是下午应该会下雨，所以说3、4点的时间呢，我应该要赶回去，而且晚上我还有1节网课，就是出门旅行都不忘记赚钱的人。这个天气不容乐观。快离开这里最后一段桥，然后这段桥的话就接着我停摩托车的地方，然后出去的话骑上我的小摩托，赶快飞奔回小酒店躲起来，因为那边看起来马上就是倾盆大雨，而且我已经听到打雷的声音了。